因为新世代囡仔无参像农村社会囡仔身体遐尼勇，嘛因为饮食习惯关系，大颗过重的比例嘛比以往关出真多。为着卖让咱的下一代变成肉鸡，教育部将学生体适能运动列入学校的教育一环。对此，来自全国84支队伍做伙伫县立体育馆来比赛，下底优胜的队伍将代表嘉义县参加南区决赛。健身操比赛因为有84队报名参加，因此分作三天举行。比赛分一年级到四年级，同时又阁区分健身操组甲创编运动操组。嘉义县教育处体健科科长黄宏鼎表示，健身操是一项真好的运动，伊结合了力、伊、臂，虽然拢是简单的动作，但是一套表演起来嘛需要6分钟，唔呐全身躯拢达到运动的目的，同时提升心肺功能，是一项安全又阁有运动好各位活动，就是这样子团队的一个活动训练，大家彼此一个身体动作一个协调，那让大家展现了团体合作的一个相当的一个默契，那这个部分对学童的发展身心的发展有很大的帮助。那县府对于推展体育这个部分，虽然说县府的经费上的解决，但是也是会竭尽心力来推动这样相关的那个比赛。那另外在学校相关的一个设备还有社团的经费部分，我们尽可能会筹措相关的经费来支援各校来推动。那另外的话，不足的部分也会在持续的跟部里面争取，希望我们县里面的比赛能够在大家的用心推导之下，能够有更加圆满的一个发展。各校拢利用透早调会时，和全校学生跳健身操。健身操也成为新世代共通的运动。每一位学生对于每一个动作拢真熟悉，都连配合的角色嘛拢倒背如流。所以伫比赛场上，每一个学生拢充分展现出活力。最新新闻，钟乃新、朴主持采访报道。